报告委员会初级委员8员已足法定人数，麻烦请在座委员推选一位主席，谢谢。好，好，请陈委员，谢谢。我们正式开会哈，我们请议事人员宣读议事日程。宣读议事日程报告事项：一、本院人事处提报院会关于立法院第九届第一会期各委员会召集委员选举时间地点表，业经本院第九届第一会期第一次会议决定照案通过。二、宣读本院第九届第一会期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召集委员选举人名册。编号一陈廷飞，二苏家全，三刘世芳，四蔡适应，五罗志正，六王定宇，七吕孙林，八王金平，九马文君，十江启臣，十一吕玉玲，十二徐志荣，十三林长佐。选举事项：选举本院第九届第一会期本会召集委员。依立法院各委员会组织法第三条之四规定，本会应致召集委员二人。另依立法院各委员会召集委员选举办法第五条规定，召集委员之选举以无记名单计法票选之，但经各该委员会全体委员或经各党团及未参加党团之该委员会委员之书面同意，亦得以推选方式行之。宣读完毕。谢谢哈。做以上的报告哈，因为我们现在开始进行我们的选举了哈。那依照我们立法院各委员会组织法第三条之四的规定，立法院各委员会致召集委员两人，由各委员会委员于每会期组成时互选。另依立法院各委员会召集委员选举办法第五条规定，召集委员之选举以无记名单计法票选之，但经各该委员会全体委员或经各党团及未参加党团之该委员会委员之书面同意，亦得以推选方式行之。那我向我们所有的委员报告一下哈。那现在目前我们有收到两份推举书，一份是我们民主进步党立法院党团的推举书，他要推举刘世芳委员为第九届第一会期外交及国防委员会的召集委员。那另一份的推举书是我们的时代力量，是同意立法院第九届第一会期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召集委员选举以推选方式来产生。所以这个部分我们现在在等待国民党党团的一个推举书，那我们现在先行休息，我们待会等推举书过来之后再行开会，谢谢。
谢谢哈。那我们现在开始开会哈。我们现在国民党党团已经把招委推举书送到我们国防外交委员会来。那这个部分哈，是依据立法院各委员会召集委员选举办法第五条相关规定，国民党团推选江启臣委员为外交及国防委员会的召集委员。所以国民党是推选江启臣委员为外交国防委员会的召集委员，民进党是推举刘世芳委员为外交国防委员会的召集委员。那我想询问我们所有的委员哈，我们是不是就以推举书的内容，我们来同意这样的一个推举？同意哈，好，谢谢。那跟我们所有委员会报告哈，那我们的今天招委的推举程序正式完成，那我们散会，谢谢。